秦刚痛斥美国，白宫正面回应，为何听起来全是软话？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胡先少。秦刚外长首次在中国两会的记者见面会上亮相，他用2名运动员在奥运田径赛跑来比喻中美关系，并指出美国想通过使坏让中国参加残奥会，这不是公平竞争，而是恶意对抗，犯规了。秦刚说，美国要让中国打不还手，骂不还口，但这办不到。若美国不踩刹车，继续沿着错误道路狂飙下去，中美关系将会脱轨翻车，陷入冲突对抗。他警告美国人，这么玩豪赌，谁来承担其灾难性的后果？针对中国外长的质问，美国国务院发言人普赖斯在例行记者会上表示，美国寻求与中国建立可以防止将竞争演变为冲突的关系，而不是遏制和压制中国。美国对华政策可以归结为投资、结盟、竞争，寻求与中国建立一种有底线、有护栏的关系。最终，这种关系是一种有措施防止竞争会演变为冲突的关系。普莱斯还表示，美国不是要遏制世界上任何一个国家，美国支持一个中国，避免在台海发生冲突。你没听错，美国人的这些话相比于秦刚外长的硬气，听起来有些软绵绵的。但是你要是认为美国真的会像普莱斯说的那样面对中国，那可就是大错特错了。现在的问题是，美国为何在与中国打交道时如此的言行不一呢？首先，美国国内的干扰力量非常大，在执行层面无法落实领导层的指示。拜登给出的方向是一回事儿，美国相关部门执行起来又是另外一回事儿。因为在美国国内，反华就是政治正确，不管共和党和民主党如何内斗，拜登政府的相关人员也需要展示对华强硬，进而提升民主党在国内的支持率。第二，美国无法解释自己所说的竞争与对抗的关系，嘴上讲的与实际搞的完全不一样。美国对中国发动的芯片战争与竞争无关，本质上就是脱钩和对抗，是新冷战。所以中国以后不大可能相信美国人的鬼话，特别是所谓公平竞争的说辞。第三，美国只在对自己有利的领域与中国合作，这不符合竞争的逻辑。白宫只想在对自己有利的气候问题、打击芬太尼及合成药物等问题上展开合作。问题是中国为什么要与你合作？第四，美国在中国家门口制造危机的意图过于明显，冷战思维早被中国看穿。从台海问题、南海争端、朝鲜半岛问题，再到美国推动的印太战略、美日印澳四方机制，不是在挑起危机，就是在搞集团对抗，几乎都是在针对中国，服务于对华围堵战略。第五，美国对自己的舆论战水平和话语权过于自信，仍然想改变中国。从造谣中国会军援俄罗斯，在新冠溯源问题上继续抹黑中国等问题，就可以看出来，美国的舆论战打得越来越没有底线，毫无道理可言。第六，面对中国的崛起，白宫和五角大楼深入骨髓的冷战博弈理念不可能被改变。从本质上看，美国对付中国的一切手段都是为了维持其霸权，这在中国综合国力超过美国之前将是常态。总体而言，虽然美国人嘴上说的很好听，但是在实际操作层面则完全是另外一副嘴脸，所以时间一长就不可能再信任美国。美国目前对中国的这种态度，无非是以为我们一般不选择掀桌子。但别忘了，在现代历史上，中国可是不怕美国的，而且还给美国人立过规矩。如果美国一意孤行，总有一天会因为自大而后悔。特别是在台海问题上，某些人的黑手已经伸得过长。秦刚的警告，美国人应该听懂了。好，今天评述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